达文西检测仪、电路照妖镜，通的了，保险也好的了。闪开了啊，毛病找见了，电源芯片坏了，技术不狠，家电不稳，冠节的显示器电源有电，但是机子没有任何反应。对上一下。 不浪费时间，直接达文西检测仪来看看300伏的滤波，好的了，整流条的好的了，滤波电容好的了。闪开了啊，毛病找见了，电源芯片坏了，家电维修故障的照妖镜，先给它更换个电源芯片。正看新清理看一下。 正好有一颗，非常幸运。装上去了啊，焊接非常完美，图像正常，没有声音，还是没有声音。静音角高电平，说明不是静音电路造成的。这毛病在哪？发愁，喝口茶水冷静冷静。电路照妖镜，达文西没有半音的故障，原因在哪？功放块好的，主回路好的。 哎，闪开了，有漏电的地方。找见了，这个小可爱漏电，换了1、2、3，达文西找见故障，换了3个小可爱，开机试机。好嘞，完美解决。自研达文西，不愧为好毛病神器。好了，完美修复，收费多少钱合理？粉丝评论区打出价格。舒泊尔电压力锅，面板操作按键不灵。 就这个按键啊。OK， 修复完成。好了，操作灵敏，10块钱。电脑上的小音响，插上电没反应，大家看看是啥问题。 应该是这个电源器烧掉了。2边有电，不知有没有没电，就是电源器烧完了。边线拿回来了，11伏、12伏差不多，距离差不多，线给它接好。倒点热水管。 维修完成，640。OK， 修好了，换个变压器，费用总共下来是25块钱。低音也有，高音也有，完美修复。空气炸锅，操作正常，不加热，电也不通。温控通的，看看保险是不是烧了，没电，再装个保险啊，就是保险烧了啊。 套上高温管，正常的啊，加热灯、开关灯都正常，关了，温控也能控制。好了，修复了，给5块钱。